一闪亮晶晶，和你一起要成星。七年前，你们的喜爱让来自火星的我成为出道舞台上最闪耀的星辰。七年来的支持是最长情的陪伴。今天我想给你最浪漫的告白，小星星，华晨宇。摘下星辰，化成一片灿烂流星雨，以熠熠星光激活每个迷人的笑容，让火星的孩子笑起来都能漫天星星笑耀璀璨。全新黑人星耀白牙膏，要你白得像星星般闪耀。火星孩子们，请收下我的浪漫惊喜哦。